大家好，我是新彩整形外科诊所的吴群白吴医师。你是不是在穿衣服的时候会有以下的困扰呢？像是身上的蝴蝶袖、腹部的赘肉或是大腿外侧的肥肉等，让你非常的苦恼。但是想到抽脂手术又感到非常的害怕，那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来解决呢？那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目前欧美最流行的非侵入式体外溶脂系统 UltraShape 欧萃学，标靶震波溶脂。欧萃学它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，就是有一个堆蛋糕的技术。我们会由专业的堆蛋糕高手将脂肪上下左右四面八方把它堆起来，做成一个脂肪构成的肉肉蛋糕，再由医师用 3D 标靶定位系统全面锁定并破坏这些顽固的脂肪。标靶震波溶脂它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有一个 3D 即时影像追踪系统，它可以计算我们整个治疗区域，让治疗区域都能达到均匀一致的效果。不但可以确保能量稳定涵盖整个治疗区域，也避免了传统抽脂或是雷射溶脂可能导致局部肌肤不平整的问题，让治疗部位更加紧致细致。光靠运动甩掉这些肥肉的确有些难度，但如果部分依靠科技进步的仪器双管齐下，效果可以事半功倍哦。